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 Old Man， 欢迎回来方舟灭绝。哎，在这个游戏开始之前呢，一样啊，希望呢各位呢，如果喜欢这个系列，记得动动你的手指，按下你这个右下角的喜欢，或者去老头 No No Life 按个追随啊，或者按下订阅，感谢各位。那么呢，准备要开始了哈，我们现在呢啊，要去抓我们这个封面的这只人物了啊，不是人物。龙物、欸、也不算龙，机器人物啊，管它，反正就是一只很奇怪的生物就对了。这只呢，在我们第一集的时候啊，有遇到嘛，然后完全不知道怎么应对，马上被打得跟狗一样，被打得完。那老头呢，上网查资料，终于知道了这只要怎么去解决了哈。这一只的话，它跟一般的驯服方式不一样，它好像不是直接驯服的，你必须要先击杀它，会拿到它身上的一个很像核心的东西，然后这个核心要带去我们之前好像有看到了一个很像方尖碑的东西吧，啊，也不算方尖碑，反正就是一个仪器，然后你要在这个仪器里面呢放一些材料之后，才有办法制作把它做出来。总而言之呢，就是先摧毁它，拿了它的核心，带着它的核心去制作台，制作就可以做出一台执法者这台机器人啊，这台机器人叫执法者。然后呢，老头可能待会还会去找一下侦察无人侦察机吧，我应该会去找哦、啊。后来发现无人侦察机其实也是可以用做的哦、啊，它的做法其实跟执法者差不多。然后我想说，既然两个都差不多，不如全部坐在一起好了。就是说，今天这一集就是去找这两只哦。那老头呢，待会就告诉你们这些东西要怎么去弄。哦，欸，侦察机器人出现了，我们顺便可以把它打爆吧。欸，有了，立马爆掉。然后它爆掉之后，它掉了一个零件。啊，可以顺便路过捡到有没有？就是刚刚这个等级三的这一只，啊，等级三的这一只，来把它捡起来。这是被我们摧毁的侦察无人机，无人侦察机。好、啊，待会我们可以来使用。好、啊，各位看见了没？就是这个东西。来，这个东西呢，像这个就是拿来做我们的执法者，他要500个这个很像。水晶粉尘啊，水晶粉尘，那个元素粉尘500个，水晶跟铀20，聚合物跟我们金属锭。然后呢，这个我们机器人嘛，它一定要有这一个，欸，这个要把它丢进去吗？我们刚刚把它捡起来了，欸，不用。哦哦哦，我懂了，现在才懂，老头跟87一样哦，你可以透过这里制作。啊，你可以透过这里制作，啊，然后呢，也可以直接打一只下来，然后用从这边制作也是可以。而且这边做的话，他要的材料基本上都是减半的，我也不需这么麻烦从这边做。哦、啊，这个执法者是一样的效果，然后这边的材料需要非常的多，然后之后你去抓现成的，啊，把它打烂，然后自己带回家改一改也是可以啦。金属锭、电路元件、粉尘啊，元素粉尘，我来示范给大家看好了。元素粉尘的话，要去打刚刚类似像执法者机器人，环太平洋机器人。我看见执法者了，来来，这次绝对先把你弄死。哦，他发出那个震波，会有一个范围伤害。有没有？你看解决掉之后呢？他也掉了一个零件，然后我们先把它敲一敲，拿一下粉尘。他的电路元件跟那个废弃物马上就有了、欸，走开哦！怎么有嘟嘟鸟从那边走过来？难道是嘟嘟鸟也是被感染想要打我吗？哦，看来是没有。你看他这边也有掉，有没有？有了，我们现在基本上应该可以直接做了吧？刚刚那个蓝图，好，我们插金属锭。好了，金属锭这还用说，哥们就可以叫出来啦。好了，我们现在金属锭呢，我们直接现场做吼，我们做这边直接打到的，这个到时候需要聚合物吧，我们这个也可以慢慢的完成，先做一个出来。哦，做完了之后，这会不会被消耗掉，我就不清楚啦。
哦，马上编一台无人机出来了。那我们先到一个安全地带哦，安全的地区啊，这边看起来挺安全的。来看一下它的功用。好，我们站在这个地方。据我所知，它是直接把它丢出去哦。然后我看一下，阿奈伯克啊，哥哥啊，我在这里。来，暗示保庇球，去吧，就决定是您了。我这边粉尘63呢，然后我这个左键是怎样？射一下是标记的意思吗？哦，而且左键射下去会有那个……哦，这是他发现我了，他是他发现我，他会有这个警示。然后绿色代表是我这边嘛，然后蓝色是代表是完全无警觉性。右键是往前冲刺。右键是往前冲刺，左键再标一下。C 键是什么 ？C 键是往下飞。好酷哦！那边下面可以扫描无，就是这个超好用的，它可以扫描上面、扫描下面，到处都是扫描。你看，像这个我就知道这边有一只雷龙，这雷龙还是晚龙？看一下，无视地形扫描。哦，这只应该是雷龙。哦。飞太远就不行了，那我要怎么把它叫回来？飞太远要怎么叫 ？Hello？ 哦，按下左键，自动飞回来。哎呦喂啊！拿着你的望远镜，按下左键，吹个口哨，它就啊速回来。我们可以再丢一次。Yeah， 然后这边可以标记，而且被标记的人好像不会感觉到自己被标记耶，而且我们的这个左下角这个碎片的这快要没了，没了之后它应该就是无用武之处了吧？啊，等一下要怎么用？哦，右键啊，右键把它吹回来啊，喂，好，这就是我们的无人侦察机。它可以看到整个地形的一个样貌哦，感觉不错，非常的棒。来，那我们好像没有聚合物的样子哦。打那个机器人感觉不会给聚合物，有点小尴尬。来，我们来聚合物一下。好的，我们聚合物弄到手之后呢，我们现在来准备做这一台哦。它需要500个元素粉尘，没问题。刚好那边有一台机器人，执法者，我刚远远就看到那一只了。执法者在哪里？找到一只执法者了，杀！哇，一下就死了是怎样？有没有这么弱啊？来，给我你的粉尘，这样才给100个。然后这边这一只的话呢，哦，这只等级比较高哎，12级。牛龙走开，不要来！有龙走开，你坏坏！这边有一只水哦，哇，怎么都咬一下就死掉了？没关系，平均一只100多个。用我们的阿根廷咬给更多啊！哇！救我啊，大哥！靠背，我要死了，我要死了！老鹰神救援，老鹰神救援，救得好，救得好！如果给恐爪龙，会不会给更多呢？这有可能哦。好了，我们可以做了，立马敲一台出来，好爽哦！刚刚我们身上蓝图特多，我们选择做哪一只？等级9、等级8、等级4，当然是等级12啊。为什么不能做？它需要泰克复制器，泰克复制器。那这样子很简单，我们直接去工作台里面做。城市二那边就有一台了吧？我来了，哥哥来了。就这边最明显这个地标。你看到这个很大的，像小巨蛋还是什么之类的，就可以看到了。
是你，是你，来丢进来，这个可以做吗？希望可以做。哎，原来我们这边居然达到了普通版本的，这个等级好高哦。啊，我有点想要做蓝绿色的，感觉更强了。你看他现在做出来每一个部位啊，他都有这个加成，伤害 10%、哦、然后可能是什么速度啊、生命啊。然后你看到一般的哦，我就5%而已哦，这个做出来比较强。然后今天我们来先试验一下这台机器到底能不能做。这边是可以做个普通的就是了啦。好，我们绿色的是可以做这个啦。啊，这个不过这个要放在泰克复制器才可以做出来，有点可惜就是了。没关系，这以后就可以做了。我们现在有它的蓝图嘛。好的。至少我们做出一台了，召唤出来是不是超级像异形的？那感觉就像这个执法者，就像是外星生物跟恐龙的结合，因为它还有尾巴，有没有？然后它不用安，它可以直接上去了。然后它一开始的命名是 EW25293A6858X， 性别5哦，然后呢，血超级少的，非常棒。怎么血可以这么少？然后呢，他这边可以空中传送一次，按个右键，然后传完之后就要等 CD。据我所知呢，这个传送啊，哦 ，energy 是什么东西啊？哦 ，energy 就是它的能量的意思吧？能量没它会自爆吧？是不是这样子？而且这个能量好像是吃这个的，嗯，不是。吃粉尘，感觉没有什么加，一样是1485，好像有时效性欸。哦，哦，据我所知，这一只哦，它的等级越高，它下面这个能传送的次数就越多，哦，就会越多。来，可以传到上面，咻，我超强的，还可以爬。跳起来，好，没办法传送，而且攻击速度好惊人哦，好快啊，然后打不死这样子，打到没体力了，大哥，看一下 energy 有没有回复啊？我要检查一下啊，他回复 energy 是吃这个元素碎片啊，废铁他不吃哦。右键是传送没有错啊，我在干嘛？看阿龟好硬，阿龟好硬。No， 执法者打不赢恐龙，执法者打不赢恐龙。哦，原来体力会影响哦，点到一定程度，它会直接往上提升。现在是两格，点到3000，三格点到4000。四格哦，这个越点越多可以传越多，那 energy 呢？越点攻击越强的意思吗？这个我刚，这个算是老头新发现欸，老头的新发现，补个血哈，来，呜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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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去，上去，哈哈哈哈，还好啦，摔不死啊，啊，摔不死就好，欸。那边有满满的能量碎片，哎呀，哇！震波让你受伤，你攻击高还是我攻击高？哎，小废物！哇，就结果用他打拿的好少哦，用他打拿的好少哦。那这些可不可以直接丢给他，让他克，让他吃这些执法者的核心？强化自身，对不对？不是更好吗？是不是？哇塞，这么凶，你要撞我是不是？不要啦，不要撞我啦，拜托，求你了。呼嚓，爬爬爬。好吧，这就是我们的执法者的真正样貌，以及它的功能哈。
那可能老头探索了也没有探索到完啊，不过呢就算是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以及驯服的方式。那么今天影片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啦。那如果你们喜欢这个执法者呢啊，记得啊去抓一只来玩啊，那它会不会自动坏掉我就不清楚了。总而言之，感觉也算是蛮心仪的一只角色啊，希望大家会喜欢啊。如果喜欢这一部影片呢，左下角个订阅，右下角个喜欢或者小帮留言。我是老头，我们下一集方舟灭绝再见面了，拜拜。